公主殿下，这次能不能好好擦干净？你爸也跟你一样粗心吧？德里克·汤普森的声音在 Apex 工程公司的实验室里响起，随后是如刀割般的哄笑声。23岁的凯沙尘继续有条理地擦拭着实验台，目光却紧锁着占据实验室中央的巨型工业发动机。这台机器在那里静置了10年，落满灰尘与失望，像一座披着复杂技术外衣的无能纪念碑。说真的，伙计们，德里克整理着昂贵的领带，同伴工程师们像嗅到血腥味的野兽般围拢过来。你们真觉得他看得懂眼前的东西，还是在装模作样博眼球？高级主管迈克尔陈甚至懒得掩饰轻蔑。汤普森，别太残忍了，他可能这辈子都没见过除了吸尘器以外的机器。其他人笑得更响，仿佛这是他们听过最可笑的事儿。首席工程师布拉德麦伊高高举起手机，嘿，大伙儿，我在拍视频发咱们的 WhatsApp 群，标题就叫清洁工试图理解工程学，肯定能在办公室疯传。更多笑声在房间里回荡，每一声都在穿刺凯莎用超人毅力维持的尊严。凯莎在这家公司工作2年了，起初和父亲一起做清洁助理，后来父亲因日复一日承受类似羞辱，导致压力过大，突发心脏病，他便独自留了下来。Apex 的工程师们需要时把他当有用的家具，不需要时就当他不存在。但没人知道，他是在祖父的机械修理铺里长大的，那里柴油发动机的轰鸣讲述着力量与精准的故事。德里克像拍一只有缺陷的宠物般拍打着发动机，知道这玩意儿的问题在哪儿吗？砸了5000万美元，请了全国最顶尖的专家来修，结果还是个昂贵的镇纸。或许公主殿下来点革命性理论。陈双臂交叉嘲讽道，我打赌他觉得问题出在没喷玻璃水。这笑话引发的哄笑在实验室墙壁间回荡，如同制度化残忍的回声。凯莎想起祖父的话，孩子，发动机就像人，疼了会叫，但只有用心倾听的人才能明白哪里在痛。当那些拿着高薪的工程师们把6位数薪水浪费在浮夸理论上时，他花了2年时间观察每一次失败的尝试，每一个荒谬的解决方案，每一位摇着头败兴而归的精英顾问。他肯定在琢磨手册上的字怎么念呢。麦伊指着墙上挂着的技术图纸大笑，可怜虫，可能连字都认不全吧，典型的那种人。那种人前的停顿充满了所有人都心照不宣的恶意。凯莎感觉血液在灼烧，但双手依然稳稳握着清洁布。有时沉默是对抗被傲慢武装的无知最强大的武器。喂，陈。德里克现在用姓氏称呼他，仿佛这是种侮辱。别假装懂行了，赶紧擦完。1小时后我们要和投资人开重要会议，不能让他们看到这鬼样子。在所有轻蔑的目光注视下，凯莎像守护着一个时机未到就不能揭露的强大秘密般挺立着，因为那些穿着昂贵西装的男人不知道，有时复杂问题的解决方案就在眼前，藏在那些拒绝超越自身局限去观察的人的偏见之后。如果这个关于偏见与低估的故事触动了你，请别忘了订阅频道，看看一位普通清洁工如何将那些工程师的傲慢转化为他们职业生涯中最大的羞辱，让他把管理层的卫生间也打扫了。德里克·汤普森在走廊里故意大声打电话，确保凯莎能听到。如果公主殿下想插手不该管的事儿，至少得真有点用。接下来的日子变成了系统性的羞辱运动。迈克尔陈开始不小心把咖啡洒在他的工作台上。布拉德麦伊每次看他经过，都故意把揉成团的废纸扔在地上，嘴里嘟囔着有些人就是不懂自己在社会中的位置。周二，德里克打断一场项目会议，大喊：陈，别假装在打扫了，赶紧干活，明天有重要客户来参观，不能让他们看到这景象。他像指着一件有缺陷的物品般指向他。人力资源部的詹妮弗·沃尔斯拿着一份表格出现。凯莎，我们收到一些关于你行为的投诉，据说你未经允许接近技术设备，你知道这可能被视为蓄意破坏吗？凯莎每晚回到家，膝盖因长时间擦地而疼痛，心因走廊里回荡的嘲笑声而破碎。她郊外的小公寓像是对抗每日遭受的轻蔑风暴的脆弱避难所。
在那里，被他从祖父那里继承来的生锈工具环绕着，他回想起12岁时在修理铺的下午，老塞穆尔臣粗糙的手带着他触摸1957年产雪佛兰的零件，总会说：孩子，发动机从不说谎，男人会说谎，纸张会说谎，但发动机永远说真话。你听到他在对你说什么了吗？每当凯莎看着停摆的发动机，而工程师们争论着复杂理论，查阅着千页手册时，这些教导仿佛在 Apex 的实验室里回响。他能听到他们听不到的东西，一种机械的低语，在无人注意的地方呼唤着关注。周三的团队会议上，德里克手舞足蹈地说：各位，听着！昨天我们看到专属清洁工在实验台上偷看技术手册，得有人告诉他，打扫可不包括阅读。笑声如燎原之火蔓延全场。陈夸张地摇头，表示难以置信。说不定他觉得自己能发现50个科班出身的工程师10年都没找到的问题。沃尔斯压低声音，用阴谋般的语气说：这种行为正是我们从你们懂的，那些没有良好家庭结构、缺乏社会等级观念的人身上能预料到的。凯莎躲在玻璃门后整理清洁用品，像海绵般吸收着每一句恶毒的话。他们不知道，他整个童年所处的家庭结构能在一个下午教会他的工程学知识，比他们大学4年学的还多。周四，麦伊决定玩个新花样，大伙儿来个测试怎么样？看看我们的清洁专家能不能至少认出发动机的3个基本部件。他像居高临下的老师般指着机器的不同部位。陈掏出钱包，我赌50块，他连活塞是什么都不知道。德里克补充道，我赌他会把阀门当成螺丝。显然他们都在为这场面自得其乐。凯莎停下清洁动作，第一次直视他们，直列6缸活塞、双进气阀、电子燃油喷射系统、第3管路的压力传感器故障。他的声音如匕首划破寂静。实验室里鸦雀无声，工程师们面面相觑，显然对刚从一个连字都认不全的人嘴里听到的技术精准度感到不安。新手运气，麦伊结巴着说，迅速把钱包收起来，谁都能背几个技术术语。陈试图挽回局面，也许我们该在实验室装安全摄像头，保护敏感设备免受不当好奇心的侵扰。周五午餐时间，实验室空无一人。德里克决定把残忍升级，他架起手机录像，开始表演。大伙儿快来看，我们的5000万发动机维修专家上线了。凯莎只是走进机器，想擦掉一块油渍，德里克却像在解说他破坏军事设备。看着专注的神情，我打赌他在根据月相计算气压呢。视频立刻在公司内部群疯传，其他工厂的员工专程来实验室技术参观，就为了看这位临时机械师的表演。连高管们都在会议上讨论起陈的情况。营销总监阿曼达·福斯特在董事会会议上笑着说，你们看那个超搞笑的视频没？至少我们知道清洁团队对工作很感兴趣嘛。但当所有人都在笑时，没人注意到真正发生了什么。凯莎当时并非在试图修理任何东西，而是在观察、分类、记忆那些专家们在千万美元级失败中忽视的每一个细节。每一次新的羞辱都在他内心强化着某种压迫者看不见的东西，一种由他们试图施加的不公所滋养的沉默决心，如同一个在无人期待时准备启动的发动机。周末漫长的像永恒，凯莎反复回味着周五遭受的每一次羞辱，每一声嘲笑，每一道轻蔑的目光。但正是周日，当他在小公寓里整理祖父的工具时，发现了改变一切的东西。塞穆尔臣作为机械师40年来保存的一本技术笔记，其中第1页写道，发动机的问题总有3个原因：空气、燃料或火花。复杂的工程师们忘了最简单的道理，机器从不说谎，说谎的是人。祖父的话语仿佛从另一个世界传来，在他耳边低语。周一，凯莎带着一种无人察觉的沉默，决心回到工作岗位。当德里克和同伴们继续说着残忍笑话时，他用完全不同的眼光观察着发动机，不再是好奇的清洁工，而是塞穆尔臣的孙女。喝咖啡休息时，陈大喊，嘿，公主殿下，听说你会认发动机零件了，再给我们露一手。实验室里又响起笑声，但这次凯莎注意到了不同的东西，他们声音里的防御语气。
就在那时，他意识到一个关键，他们在害怕一个普通清洁工知道他们不知道的东西。活塞的笑话让他们感到了不安，现在他们试图通过更大的羞辱来夺回控制权。麦伊带着标志性的傲慢走近，陈，既然你对我们这5000万的发动机这么感兴趣，不如给你一个真正的机会。我们打赌，你连主要问题都找不出来。德里克拍手叫好，仿佛想到了绝妙主意。就这么办，如果他能找出问题，我们每人给他$100。如果他没找对，他戏剧性的停顿，他就再也不能进这个实验室。提议在工厂里迅速传开，几分钟内至少20名员工聚集在实验室，等着看清洁工想当工程师的闹剧。詹妮弗·沃尔斯甚至拿来了爆米花，仿佛要去看一场喜剧。敢接受挑战吗，专家？陈挑衅道，显然认定凯莎会退缩，还是承认所有的自信都只是装样子。凯莎环顾四周，满是期待和嘲笑的面孔，所有人都坚信自己将目睹一场史诗级羞辱，但没人知道他整个周末都在研究网上能找到的关于这台特定型号发动机的所有技术手册。我接受，他简单地说，声音压过了周围的窃窃私语。接下来的沉默被更响亮的笑声打破，他真的接受了。后排有人大喊，这比 Netflix 还好看。就在这时，一个意想不到的声音在笑声中响起，我能看看吗？所有人都转过身，看到托马斯·里德，那位70岁的退休工程师，偶尔以顾问身份来访公司。里德是行业传奇，曾为美国3大航空航天公司设计发动机。麦伊立刻紧张地清了清嗓子，当然，里德先生，但这只是个玩笑。这位清洁女士觉得自己懂发动机。里德缓缓走向凯莎，用专家的目光打量着她和停摆的机器。小姑娘，你叫什么名字？凯莎陈小姐。里德若有所思地重复，你和在第5大道修理铺工作的机械师塞穆尔·陈是亲戚吗？凯莎的心脏几乎停止跳动。他是我祖父，先生，您认识他？里德脸上露出真诚的笑容。山姆教我的发动机知识比任何大学教授都多，他是我认识的最棒的机械师。他环视着满屋子惊讶的工程师，如果你有他1半的天赋，这些小伙子可要学到重要一课了。德里克和陈面面相觑，显然对这个意外的揭露感到不安。当一位传奇工程师公开认可凯莎的技术背景时，这个笑话突然不那么好笑了。里德转向凯莎，带着真正的兴趣，告诉我，你看这台机器时看到了什么？凯莎走进发动机，轻轻触摸不同的部件，同时大脑处理着所学的一切。实验室里一片死寂，不是因为觉得好笑，而是因为越来越紧张的气氛。有那么一刻，当他闭上眼睛，把手放在发动机上时，所有人都以为会看到又一场表演，但仔细观察的人会发现，让他的手如此精准移动的不是表演，而是即将彻底改写游戏规则的内在力量。凯莎像外科医生一样精准地走进发动机，手指轻轻触碰不同部件，嘴里喃喃自语，不是因为紧张，而是在遵循塞穆尔·陈教他的思维过程，先听，再看，然后触摸。听着，他转向目瞪口呆的人群，这台发动机喊了10年，只是你们从来没用心听过。德里克·汤普森感到一阵寒意从胃里升起，凯莎声音里的自信语气和他们折磨了数月的那个胆怯清洁工截然不同。他在装样子。他对陈低语，但声音里透着越来越浓的不确定。凯莎跪在发动机基座旁，把耳朵贴在一个特定部位，这里他指着一个看起来和其他几十处没什么不同的区域。注意到这种细微的震动了吗？这是第一个问题。托马斯·里德走近，显然很感兴趣，继续说，陈小姐，刺激冷却管路堵塞了。凯莎走向另一个区域，自信越来越强。发动机内部过热，但主传感器没检测到，因为他们只监控主回路。实验室里静得可怕。迈克尔·陈偷偷看了看手机，大概在查这从技术角度是否合理。布拉德·麦伊脸上的笑容完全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越来越深的担忧。第二个问题，凯莎继续指着机器顶部一个几乎看不见的阀门，这是为海平面压力校准的压力阀。我们这里海拔600米，大气压力不同。
李德缓缓点头，眼中闪烁着认可的光芒。我们真是蠢货，居然没想到这一点。詹妮弗·沃尔斯对同事低语，显然在试图理解为什么一个没受过教育的清洁工能诊断出50个科班工程师忽略的问题。现实开始动摇他们关于能力和社会等级的所有认知基础。第3个问题，凯莎走向发动机侧面，这才最能体现你们所谓的系统性无能。德里克咽了口唾沫，无能这个词从被他们当垃圾对待的人嘴里说出来，像一拳打在胃上。凯莎指着一个电子控制面板，你们安装了最先进的监控系统，却忘了根据这台发动机的具体规格校准。结果就是它10年来一直完美运转，但你们读到的数据完全错误，不可能。麦伊结结巴巴地说，显然慌了。我们检查过无数次所有系统，你们是按通用手册检查的。凯莎用毁灭性的平静回应，我祖父总说，手册教的是一般的发动机，但每台发动机都像人一样独一无二。得了解他的个性。托马斯·里德笑了，不是嘲笑，而是由衷的钦佩。山姆陈总是对的，孩子，你15分钟解决的问题，让公司花了5000万美元请顾问都没搞定。就在这时，现实如海啸般冲击着德里克·汤普森，一个被他视为无知的亚洲清洁工，在全公司面前让他遭受了职业羞辱。更糟的是，他用的专业知识比他还深厚。你能证明吗？陈问道，声音微微颤抖。凯莎数月来第一次露出笑容，不是顺从的笑，而是即将赢得比赛的自信笑容。李德先生，能帮我个忙吗？我做调整时需要有人监控仪表。荣幸之至，陈小姐。接下来的20分钟，凯莎进行着精准的调整，李德则看着监控器。每一次修正都伴随着技术解释，让专家们的脸因羞愧而越来越红。压力恢复正常，李德宣布温度在理想范围内，电气系统反应完美。詹妮弗·沃尔斯试图悄悄溜出房间，却被李德拦住。沃尔斯女士，我认为公司应该就如何将一位技术能力出众的员工降职去做清洁工作，向陈小姐正式道歉。麦伊开始明显出汗。李德先生，我们不知道，你们从没愿意听一个被你们视为下等人的人说话。李德的声音如刀割般打断他。德里克做着最后绝望的挣扎，但他没有技术学历，没有学位。我祖父塞穆尔也没有。凯莎平静回应，但他教给波音工程师的发动机知识比任何大学都多，知识不只是来自书本。汤普森先生。凯莎站在主控制面板前，有人想主持这个仪式，还是我自己来启动这台5000万美元的发动机？没人回答。实验室变成了一个沉默的法庭，原告们正在发现谁才是真正的罪人。凯莎按下启动按钮，发动机轰鸣着恢复生机，力量大得让整个建筑都在震动。那不是病恹恹机器的颤抖轰鸣，而是终于醒来的巨人发出的强劲而持续的咆哮。控制面板上的绿灯亮起，指示器稳定在最佳水平，齿轮有节奏的声音如机械交响乐般充满实验室。人群鸦雀无声，看着一台被认为无药可救的机器，在一个被他们认为连待在同一栋楼都不配的人手中重获新生。托马斯·里德打破沉默，先生们，你们刚刚见证了我40年工程师生涯中最精彩的诊断之一。上周还在笑那个搞笑视频的阿曼达·福斯特试图带着僵硬的笑容走近凯莎，太令人印象深刻了。或许我们可以谈谈过去几个月你们怎么把我当垃圾对待，谈谈那个用来羞辱我的视频，谈谈你们以为我没听见的种族主义笑话。凯莎打断他。福斯特脸色煞白，那个继续爆红的视频正是他的主意。德里克·汤普森、迈克尔·陈和布拉德·麦伊沉默地站着，他们的表情依次掠过震惊、难以置信、羞愧，最终是毁灭性的认知。他们花了数月羞辱的人，远比他们有能力的多。陈小姐，李德转向他，带着真诚的敬意，明天愿意和我共进晚餐吗？我在航空航天行业有些人脉，他们会很乐意认识你。发动机持续完美运转，为这场集体羞辱奏响了胜利的背景音乐。所有人都明白，他们不仅见证了一个技术问题的解决，更目睹了一个被偏见伪装成能力的体系的彻底崩塌。
真正的不公不在于一个清洁工懂发动机，而在于那些科班出身的工程师既无能又傲慢。3个月后，凯沙陈作为高级顾问工程师走在波音航空航天公司的走廊里，荧光灯下，他的工作证闪闪发亮。托马斯·里德信守承诺，将他引荐给了高管们，他们立刻认可了一个能以昂贵仪器无法企及的方式倾听机器的人的价值。波音工程总监在凯沙入职第1周就对他说，你凭直觉的方法，仅在首次审计中就节省了300万美元。愿意领导我们新成立的预防性诊断部门吗？另一方面，德里克·汤普森发现，在现实世界中，能力无可商量。发动机事件后，内部审计显示，他曾签署自己根本不理解的技术报告，依赖职位等级来掩盖无能，2周后便被解雇。迈克尔·陈和布拉德·麦伊也遭遇了类似的命运，陈被降职为初级工程师，因为人们发现他之前的解决方案让公司花了数百万美元进行不必要的维修。麦伊被调到俄亥俄州的一家分公司，在持续监督下工作，这是他从未恢复的职业羞辱。詹妮弗·沃尔斯拼命想删除自己制作的爆红视频，但互联网是永恒的。当其他公司发现他在工作场所积极参与歧视性言行时，他的人力资源职业生涯就结束了。没有一家受人尊敬的公司想和一个有记录在案羞辱员工的人有联系。Apex 工程公司在案件成为全国新闻后，面临联邦对歧视性做法的审计。该公司支付了巨额罚款，并被迫实施多样性和包容性计划。具有讽刺意味的是，他们不得不聘请顾问来教授凯沙一直都知道的东西：天赋不分种族与出身。6个月后的一次庆祝晚宴上，托马斯·里德说，你知道最讽刺的是什么吗？1980年的一个下午，你祖父塞穆尔教我的发动机知识，比这些家伙在大学4年里学的还多。凯沙微笑着，抚摸着带着塞穆尔陈照片的项链。他总说，发动机就像人，要尊重他们才能发挥出最好的效果。有一天曾嘲笑那个搞笑视频的阿曼达·福斯特，现在在一家会计公司当接待员，拥有一个比他从未培养过的常识还不值钱的工商管理硕士学位。在一次失败的工作面试中，一位招聘人员对他说，我们看过你羞辱员工的视频，我们不雇佣这种人。那台价值5000万美元的发动机已经完美运转了9个月，为 Apex 创造了创纪录的利润。机器旁边有一块不起眼的牌匾，现在写着由凯沙陈修复直觉诊断专家，这是一个小小的但有力的认可。德里克·汤普森现在在郊外的一家机械修理铺工作，具有讽刺意味的是，他不得不从实践中学习凯沙一直都知道的东西，真正的知识来自双手，而不是学位。他的老板是一位从未上过大学的老机械师，不断纠正他的基本错误。在一次凯沙向数百名工程师展示自己技术的会议上，托马斯·里德对他说，孩子，你祖父会感到骄傲的，你证明了智慧无价，但无知总是代价高昂。凯沙的演讲爆红，原因与那个视频完全不同。这一次，数百万人看到一位年轻的亚裔女性向名牌大学的工程师们传授谦逊、观察和尊重的重要性，这些是任何学位都无法赋予的价值。陈试图在线注册他的一门课程，但被拒绝了。自动回复的电子邮件说，名额有限，仅限合格专业人士。考虑到现在是谁在定义合格，这是一个绝妙的讽刺。凯沙真正的抱负不是摧毁别人的事业，而是建立了比压迫者所能想象的更伟大的东西。他把羞辱转化为动力，把偏见转化为目标，把别人的无能转化为自己的机会。几个月后，德里克向一位老同事坦白，你知道我最大的错误是什么吗？我以为学位比知识更有价值，现在我为那些从未进过教室却比我懂得更多的人工作。凯沙陈证明了真正的工程学不在于记忆公式，而在于倾听、观察和尊重的能力，对机器和人都一样。有时最好的报复就是简单的比那些试图轻视你的人更优秀。如果这个关于转变和正义的故事触动了你，请别忘了订阅频道，观看更多故事。这些故事证明真正的天赋总会开辟道路，不管偏见和傲慢试图设置什么障碍。